说的已经很好了哈。好，那后学从文字上先来说了在凤仪王上人他10年的这个兴学里面总共成立了这个义校230多家，平均几天就一家4年200多家，3000块基本上，几乎几天，10多天的一天。那10几天就一家那依咱今嘛来讲咱讲的设立家庭佛堂，设立家庭佛堂如果我们的家庭佛堂在10年之间能够设立这个200多家的话那算不得了，算不得了。但是办学校比较容易，还是设家庭佛堂比较容易？佛堂比较容易。所以头先咧讲，这个8万4千个发文头先我听咱13年咱的小美讲，表示我们真的有检讨的空间，有检讨的空间，努力的空间好来，第2项所讲的就是咧讲这个学癌，学癌实行副学品。进前我会记我听过吴讲师伊咧讲一个故事啦伊咧讲这个阿送真好行，欠足侪钱，但是伊一礼拜才配一块头路，结果伊囝就足拍开伊看到伊囝遐拍开就足生气，伊讲伊歪欠后摆伊歪欠伊一工要配半块头路，每次一礼拜配一块，即摆一工要配半块头路，安尼就是歪欠所以这个副学品副学品到底是什么？到底是什么？那我讲过一句讲个这啥？腹中之富，腹中之贫，还有一种是啥？贫中之啥？富，贫中之贫。咱到底是腹中之富，也是腹中之贫，也是贫中之富，也是贫中之贫？贫中之富。希望大家拢是腹中之富啦。心要富。事实上，它的副学品它建立在于前面2个字，叫什么？学爱。咱一般好嘢伊一个窟势，伊包括咧讲的这个票，我都有钱通买票，我哪会无钱通好？哪会无钱？对吧？甚至为什么伊要用行去到遐？实际上，咱的人生内底1遍2遍，1世人10遍，这个不算什么，这个不算什么。重点是能够长久，能够持之以恒。按东北要行到这个北京用行的呢，已经唔知是几个台湾头行到台湾尾，唔知几个唔知行几个台湾头行到台湾尾。你看这个时间爱偌久？这个时间来讲，当然你行内底伊要伊的迄个理由讲啦，或许就不再详述但是伫咧遮的时阵，才会当把咱的这个人格、人品操守，参咱本身迄个习性姿态，习性姿态才有法度真正甲调出来。真的是学看饭店的歪道。看饭店的歪道，真的是只是去人借，去人借这个学爱是伫咧遮，是伫咧遮，但是佫互伊学怎么爱按东北行到北京，准做1个月、2个月好，准做2个月时间但是2个月了，遐人等去了，是毋是我哪会当安尼？不关时啊，但是至少一段时间内底，
我相信带给他们的一些一些观念方面的调整也是很充实的，也是很充实哪像哪里咱出国去知吼，为什么出国了拢足想要去？除了一寡方面因素爱配合以外，但是出去了拢足想要去。出去真正无共款，真正无共款。迄毋是干咱去佚佗3工5工搁倒转来，是啦出去咱全部拢是去2礼拜啦，还是像当然所以咧为去干2个月3个月那个真的是不一样后来所以整个血癌对咱来讲真重要真重要，不关系咱是贫或是富，不管我们本身是贫还是富事实上富的人血癌比较容易，贫的人血癌不容易。大家唔知吧？应该有这个感情富的人血癌比较容易，贫的人血癌不容易，不容易。什么是癌自细比人较低嘛，是啥物？这种我感觉傻是啥？就是贪亲戚，就是贪亲戚。贪亲戚，这是咱本身，咱的啥物啊？心口以内底心动，我们的心，咱的心动。所以你讲高嘛高是高傲，高跟矮，高是高傲，嘛是咱的心动，嘛是咱的心动。但是心动总归起来，大纲来讲就是贪嗔痴。什么是贪？可能咱会对贪就是业就我的问题这我伤贪心，我贪物件拢占有只我安那。实际上，既然伊是心动，你讲的是啥？咱的心的气量，咱的心的念头，咱的心一念执念一念，咱一直咧对咱的心动内底，咱一直咧谈这个物件，不舍要对付贪。就是要布施嘛，要舍得嘛，但是我们不舍，咱对咱的念头不舍，对咱的念头不舍，对于咱的一念不舍，对于咱的心愿也不舍，这拢是贪，这拢是贪。亲戚也是共款讲一定就是3年啦亲戚也是共款贪亲戚。所以血癌里面，只不过是先把咱本身、咱的习性、咱的习惯、咱的姿态先压下来，先压下来。但是这也阁有一块，如果若是这块，就不会亲像讲伊今日讲一句话，那去安尼咧行，要来访道，来讲看无一个真真正正病道。看无一个明道的人，但是明道了后，因去甲这个杨博也好啦杨博搁大家有印象啦进前伊是安那要救这个杨博，要救这个杨博是一个真善的人是一个大善人，伊也舍命要救这个杨博，所以表示杨博伊是足肯定的但是肯定参真真正正。咱咧讲，这项代志是善的代志，这项代志是好的代志，参这项代志是真真正正安那符合天道的代志，无一定好像是讲无一定无一定是等号，无一定是等号。所以伊咧解说什么是真，什么什么是真经啊？咱有看，伊讲什么？这个大智和尚讲的倒一句话是真经，伊用什么方式来讲？伊
伊讲人若有半分思，就不算先天。翻头转来，伊会当安尼讲诶，只要是无私，就是先天，会当安尼讲啊？会晓，当然是会使的。这真趣味吼！咱六祖坛经内底，进入六祖坛经内底啊，讲安那，道非观啥物啊？啊，所以若用文理讲，伊是道，表示是啥？真古水哦吼，有发现着无？讲袂出来，就讲袂出着，无法度用一字哦，俩一句半话，就甲啥物事就讲出即个是关键，无法度啦吼，无法度。但是伊用安那，用反倒转来讲，用反倒转来讲，人若有半分思，就不算先天。哦，这是一个真趣味吼，一个修道内底。所以为什么头仔咱顶人师咧讲，爱啥爱拜师，要拜师。哦，参即句话实际上是共款意思。讲这种啥物啊？这种比喻法吼，这种是共款意思，这种共款意思。哦，当然咱来说头先讲啊，内容更丰富啦，他讲的更丰富，更加的那个所以咱对道，咱要有真正确认识。咱甲这两项佮连贯起来吼，头先讲过吼，如果道若用文理讲，道是无法度用文理讲啦，就无法度用文理讲所以包括咱的心的念头，即个血爱，咱头先咧讲即个贪嗔痴啦，包括咱的心的念头，都爱去。但是话佫讲倒转来吼，咱定咧讲。在这个世间，有法在世间，不离世间法。不过咱看到真侪祖师大德，实际上因嘛做真侪代志。难道这祖师大德，因就无明道吗？因做的代志就空做的吗？没有空跟不空的问题。我讲清楚没有空不空的问题，而是什么？每一个人，每一个人无共款的这个使命，但是咱的心中内底足清楚，你家己本身，伫咧这个道内底，伫咧这个道场内底，咱的使命是啥？这是一股真强烈，一股真强烈。譬如安尼讲。比如讲有个人，伊就是敢若来福堂，伊就其他都嘛无啥爱，但是伊若看到灶骹真啊杀，看到便所真啊杀，伊来就是啥？来就是啥？这个人敢若咧拼便所，敢若咧拼灶骹，敢会生道？会吼。提示一些提示。南光政府。所以，咱的使命是啥？咱想要做啥？无关乎吼，无关乎这个道是一定安那是。无关乎这个道是一定安那是。修道就修道，是安那讲无关乎这个道是安那是。譬如安尼讲，按王弘仪，伊遮所讲的，
民国前1年开始咧推广即个鱼行，甲158岁即个中间，伊讲安那真歹去拄着安那真正明道的人，但是即个日头有咧出，地球有咧运行，拢有哦，包括即马。地球共款嘛是运行，天光的时日头嘛是共款出，天光的时日头嘛是共款出。那安尼，修道参办道，这又阁是啥物关系？这又阁啥物关系？简单讲吼，后主咱是按书名来讲的。这个无关乎修道应该是安尼讲啦真正，咱要来悟道，要来证道，它是有安那有整套的一个所谓的一个搭配的一个条件流程，整套的搭配条件跟流程，但是咧，在这个过程内底，咱所做的每一项物件，拢是咧执着咱修道这个主。这个达摩祖师条，是迄落，是达摩祖师传遗嘱的条。你讲后传甲6祖了，能够传，因为安那知影道的人济，但是安那。行道的人少，讲道的人多，但是安那悟道的人少。知影道，参讲道，参行道，参悟道。这整个来讲，以后要讲的就是讲，我们不要把一个最高的一个点，譬如讲。咱讲即个《法华经》内底1佛乘，咱讲即个大乘法、小乘法，咱咧讲即个世界法，即个定义咧理，安尼来讲，人有道理啦，人有道理如果若敢若每一项拢摕着1佛乘来教导众生。释迦牟尼讲的嘛，安尼大家是听无的，安尼大家是听无的啊。达未到着安那，要互众生大家拢会当，迄个境，迄个修道的境界提升嘛，渐次提升嘛。所以伊来讲着因果经，来讲着唯识论，来讲着。这个真正这个经典啦，来讲着真正经典。这个物件，就是互咱本身每一个人，在这个修道内底，咱一步一步稳扎稳打，稳扎稳打。好来，又讲一个上简单的又讲一个上简单譬如讲，咱头先咱点传书咧讲。头先咱点传书讲，咱受着名师一指了后，咱就会当超生了事，就会当脱离着这个三界。咱在座每一个人，咱拢相信这是真的，这个道理是真的，这个道理是真的。相信伊是真的，但是伊咧修咧，有一个啥？有一个这个不同的每一个人的根器也不同不同的一个层次境界，不同的层次境界。有的人伊可能伊来到佛堂，伊来听经，来上课，伊真欢喜，真解。但是有的人，伊可能佛堂若咧办啥物种的即个活动，也是佛堂若咧动态的一个活动有咧办啥物较动态的物件，伊
真愿意来，但是干那要叫伊坐咧遮听2点钟，伊就感觉讲真艰苦。啊，伊坐2点钟真艰苦，但是伊愿意，咱头早讲的，来照拍拼，来迄个啥化妆室拼，敢讲伊安尼就毋是修道嘛？是啦吼，咱大家拢了解是吼，所以头早协话咧讲的无关修道，是因为咱甲修道，咱类似一个定型，因为修道一定是安尼。主要讲的是形式啦吼，是啊，即个八万4千的法门来讲吼，那有啥物讲8万4千法门拢是方便法，都是方便法，都是方便法，唯有兵书一致，唯有兵书一致，唯有不相应。吼，依心应心，即个物件，才是真法，才是真法。其他迄拢是真相，就方便法。哦，所以就话来讲无关修道，哦，是咧讲我们也不要把这个修道的东西跟刚才所谓的什么是真经，好像用成一个去想，迄个文字的迄个字式化，文字的字式化，都会改变。哦，有要讲是这个意思哦，是讲黑暗的东西是不是安的意思哦，是我们不要去把它字式化。人的心，它是无限的一个宽广，是无限的宽广，无限的可能，好，无限的可能，好，啊，所以这是在这篇内底吼，按这个学蔼啦吼，参这个吼是讲这个啥真经吼，参拜的这个大智和尚，吼拜的这个大智和尚吼，我感觉讲是一个非常这个玄奇吼，非常玄奇的事情吼，啊，但是歹势吼，又要搁重申一下吼，像我所讲的是咱的这个，在这个一路行程内底，咱的心境，咱本身的心境吼，到底能够多宽广？到底我们本身的心境里面是持一个相，持一个念，好，持一个法在，也是讲咱真正，是安那，是，哦，就是一个透，哦，透，这是咱的吼，所以咱点传书所讲起来物件，吼，是在咱的这个心路内底，吼，咱一步一步，吼，咱袂使自我广告，袂使自我哩讲家己安尼是一个道，吼，咱要有名书，爱有名书，爱有一个这个印证，爱有一个这个印证，这拢是安那，吼，在这个这个道脉这个传承内底啦，吼，道脉这个传承内底，吼，避免一个我执、我相、我思、我念的一个啥，一种僵，一种固执化，一种僵化，一种固执化僵化，吼，这对咱来讲，吼，是真重要，吼，真重要，吼，安尼好，好，安尼，咱较短好无？吼，咱个。